观众朋友们好，现在是美国东部时间12月29日，这里是华尔街网报当日第一期节目。现在我们继续为您带来有关中国以及世界的最新消息。如果喜欢，请记得为节目点赞，并请订阅我们的频道。今天首先为您关注到的是中国官场有关的消息。江苏省委原常委、政法委原书记王立科涉嫌受贿、行贿、包庇、纵容黑社会性质组织、伪造身份证案，由国家监察委员会、吉林长春公安局分别调查、侦查、终结，经最高人民法院指定，由吉林长春人民检察院审查起诉。根据报道，近日长春人民检察院已向长春中级人民法院提起公诉。2020年10月，纪委国家监委通报王立科主动投案。在今年9月，在王立科双开的消息中批评他从未真正树立理念信念，从未对党忠诚老实，引发观众。根据公开资料显示，王立科常年深耕辽宁公安系统，官至大连公安局长兼副市长。2013年的时候转往江苏任职，2015年出任江苏省委常委兼政法委书记。近期，有关于公安部的整顿消息不断。2020年，公安部前副部长孙立军、公安部常务副部长、司法部前部长傅振华、上海市公安局长龚道安、重庆市公安局长邓辉林和王立科等人落马。陈一新在2020年的会议中特别强调，要对全国政法系统展开刮骨疗毒式的自我革命，激浊扬清式的严恩整风，引起外界关注。根据来自中国媒体财新的报道，王立科是近年第四位被指参与团团伙伙的公安系统高官落马。近年来，还有重庆公安局的原局长邓辉林、上海公安局的原局长龚道安、山西公安厅的原厅长刘新云。其中，龚道安还被指造成严重政治危害和恶劣政治影响。财新报道指出，王立科被指长期为黑恶势力充当保护伞，这是近年官方正式通报第二例政法系统高官涉黑案。此前，安徽高院原院长也被指违规帮助涉黑罪犯减刑假释、再审改判。而同时，王立科这一次被指涉嫌行贿罪也值得关注。根据财新统计，十八大以来被司法认定犯了行贿罪的中管干部仅有7人。此外，和王立科一样被指卖官鬻爵、破坏政治生态的落马高官也有多人。此外，电视剧《人民的名义》的总监制李学政在社交媒体发文说，王立科曾经要求该剧停播，还命令制作团队删除了原本列在片尾明谢名单中的江苏省政法系统部门。在今年九月的时候，李学政就曾经透露，王立科当时认为《人民的名义》严重抹黑和影响了公安队伍的形象，要求停播，但是被有关领导驳回。再为您关注到的是国际方面的消息，这里一起来看到的是路透社的报道。文章引述伊拉克政府官员表示，中国石油天然气企业在伊拉克的一处办公室在周二遭遇了火箭弹袭击，但是事件没有造成伤亡和损失。涉事企业在伊拉克南部代表表示，公司在伊拉克油田办公室遇火箭弹袭击。伊拉克安全部门官员对他们说，火箭弹在遭袭地点并没有爆炸，但是附近的车上留有弹孔。文章介绍，袭击的目的目前尚未调查清楚，但被指是实施勒索，迫使企业为当地提供就业机会。再为您关注到的是出口管制白皮书方面的消息。根据来自中央社的报道，中国今天发布了出口管制白皮书，对于军民两用物品、军品和还有其他维护国家安全利益、履行防扩散等国际义务相关的货物、技术、服务等实施禁止或限制性出口措施。国务院新闻办公室发布全文共9000字的白皮书，其中说，出口管制涉及国务院军事委员会的多个部门，当局将继续健全出口管制工作机制，明确部门分工等。关于两用物项出口管制，总共分为核、生物类、化学品类、导弹类、商用密码、监控化学品等种类。再为您关注到的是跟企业有关的消息，一起来看到的是来自路透社的报道。知情人士介绍，滴滴出行计划在香港以介绍形式上市，无需筹集资金。
滴滴本月早些时候表示，计划从纽约证交所退市，寻求在香港上市。消息人士表示，以介绍方式在香港上市将允许滴滴美股投资者将持股转移到港交所。消息人士表示，滴滴目前的目标是四月底之前提交在港上市申请，六月前完成在港上市。根据路透社的报道，计划是滴滴在纽约上市六个之后开始准备的。滴滴本月早先表示，计划从美国证交所退市之后寻求赴港上市。根据来自路透社的介绍，与普通 IPO 不同的是，以介绍形式在港上市的企业并不筹集资金，不发行新股。以往介绍上市在那些期待香港与大中华区其他地方打响品牌的企业中比较流行。消息人士表示，滴滴已选定高盛、招银和建银安排香港上市事宜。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是重庆高楼坠桶案的法院审理结果。在今天，重庆第五中级人民法院对两位被告人张波和叶成晨故意杀人以及刑事附带民事诉讼一案进行公开宣判，以故意杀人罪判处两人死刑并剥夺政治权利终身。而对于刑事附带民事诉讼的原告人的陈某某的撤诉申请，依法裁定准许。法院审理认为，两位人共谋采取制造意外高坠的方式，故意非法剥夺张波两位亲生未成年子女的生命，致二人死亡，双方已经构成了故意杀人罪。而另外一位叶成晨积极寻求两被害人死亡的发生，多次以自己和家人不能接受张波有小孩为由，敦促张波杀死自己的孩子，并在张波犹豫不决的情况下逼迫张波实施杀人行为，最终促使张波直接实施故意杀人犯罪，与张波在共同犯罪中的地位和作用相当。法院认为，二人的行为已经突破了法律道德底线和人伦底线，作案动机特别卑劣，主观恶性极深，作案手段也特别残忍。这一起人间悲剧发生在2020年11月，当时居住在重庆南岸一个单元中的两位孩子雪雪和杨洋坠楼身亡。警方侦查，坠楼事件属故意杀人，而两个幼童的爸爸张波以及张波的女友就是嫌疑人。起诉书指控称，两人婚内恋爱之后，张波与原妻离婚，因为女友不能接受张波与小孩，所以张波离婚当月，两人便共谋杀害小孩。经过多次讨论，决定采取意外高空坠亡的方式杀死二人。案发当天，视频显示，两个幼童坠楼后，穿着黑色睡衣、灰色拖鞋的张波瘫坐在地上，一边哭一边打双腿，表现痛苦。根据来自中国媒体澎湃新闻的报道，引述接近案情的人士表示，虽然张波当时的表演让小区居民觉得可信，但是警方侦查时发现了疑点。经过盘问，张波交代了作案过程，但是他的女友最开始并不交代，而办案单位通过技术手段恢复了手机信息后，他的女友才获得了突破。最后为您关注到的是立场新闻相关的消息。此前华尔街网报向您介绍，香港警方国安处动员200多人，在刚刚过去的一天，根据国安法第43条发出的法庭令，搜查了立场新闻的办公室。高级警司证实拘捕7位立场新闻相关人士，原因是据称他们涉嫌违法刑事犯罪刑事条例下的串谋发动煽动刊物罪，引述香港国安法冻结了其6100万港元的资产。根据来自 BBC 的报道，这是香港国安警察历来冻结的最大一笔资产。被捕者包括何韵诗等多位前董事以及总编辑。立场新闻宣布及时停止运作并遣散所有员工。根据来自 BBC 的报道，立场新闻2014年底成立，以非盈利方式应运新闻网站。2019年以直播前线冲突和示威相关报道而得到民主派阵营的支持，被认为是苹果日报结业后最大型的民主媒体。而环球时报等官方媒体则将立场新闻标签成为乱港媒体。香港警方表示，立场新闻涉嫌刊登煽动性文章，目的是引起憎恨或藐视香港特区政府，煽动他人分裂中国，颠覆国家政权。同时质疑立场新闻设有英国分社，涉及危害国家安全企图。何韵诗通过社交媒体表示，现在心情尚可，呼吁歌迷不用担心。
再为您关注到的是联想集团有关的消息。根据证监会今天披露关于中国国际金融股份有限公司以及多人采取监管谈话监管措施的决定，决定表示经查发现中金公司在保荐联想集团公司申请科创板上市过程中未能够勤勉尽责对发行人科创属性进行认定核查，主要依赖发行人提供的说明性文件得出结论，相关程序获取证据不足以支持披露内容，未能完整准确评价发行人的科创属性，证监会决定采取监管谈话的督查措施。最后再要为您关注到的是佟丽娅报案事件的最新进展。根据平安北京海淀官方微博所发布通知，在12月22号，海淀警方发布了佟丽娅报案有关情况的通报，并关注到广大网友对于网络公共秩序的关心，对警方执法办案活动的监督再次表示感谢，现将有关情况进一步通报。警方接到相关报案后，依法受案调查，经过工作，将魏某男35岁、钟某某女43岁、唐某某男36岁三位嫌疑人查获，现已查明三人出于吹嘘炫耀目的，捏造散布涉及相关报案人的不实信息，造成恶劣社会影响，而三人对于自身的违法事实供认不讳，公安机关依法进行行政拘留处罚。感谢您来到由我李琦 Lizzy 为您带来的今日华尔街频道。在看过节目之后，如果喜欢，请别忘了为节目点赞，也请您在留言区留下您对节目的见解和意见。如果您是频道会员的话，我们会在第一时间回复您的留言，解答您的疑问。另外，如果还没有订阅的话，请记得要订阅频道，并且打开订阅按钮旁边的小铃铛，这样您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节目发布的最新信息了。再次感谢您观看今日华尔街频道，我是李琦，我们下次再会。